兄弟们好，嘿嘿嘿，空欢喜了，鲤鱼。我你这么梗的也没拉着线给牛鱼的，我就以为大青鱼呢。哎呀，口也清，这说不上啥鱼了。那鲤鱼也行啊。今天是第二条。关着那两个，这鲤鱼是真漂亮啊，太漂亮了。教皇痛红看。前面水深，前面这个水线只有个八九米十来米深。来吧来吧，鲤鱼也讲究吧。今早挪这口来的不错，观众有口了啊。漂亮的大鲤鱼还出现呢，冒泡你看。太漂亮了，南蛮江的鱼就是好看。兄弟们啊，这大鲤的溜翻了。你想拿的那个空气器，哎呀妈呀，整的有十多斤哈。兄弟们啊，上岸了，能有十多斤。南蛮江啊，大鲤鱼上岸，今天两尾。